今天带来干将莫邪，刚上来就碰到偷猪贼啊，就很生气，有本事别跑，决战到天亮！哼，我家猪只能我来偷。呀呵，臭小子，阴魂不散啊你啊！闪现小逃已经来不及了，今天一定挠死你！不过好像有点尴尬，不是打野过来支援我就凉了。一切在我意料之中。合格的中单不愿意放弃任何一个小兵，差点被钟馗勾了过去，还想勾我老婆，你还躲了？那项羽什么意思啊？这操作好骚啊！我还想把钟馗顶到塔下，他还放一个血晕，踩一脚我就怂了。还是远见完成收割比较靠谱。转眼间来到6级，对中路诸葛亮动手，这个秒杀相当帅气。我们慢慢来啊，等他位移用了再瞄准，治疗强迫病没毛病吧？刚拆掉中路1塔，那我就有些膨胀，居然开始调戏赵云啊！对面的想法很清楚，在他大招的那一刻，我顶你个肺！这一点点伤害无足挂齿。项羽帮忙控制，加上我高爆发，赵云也顶不住啊，被我秒杀。干将莫邪要观察小地图，确保位置安全，才能打出全部伤害啊！赵云又被连续控制，赶紧过来抢个人头。那人头拿到了，也要做点贡献。大招雨露均沾的伤害，把对面打成2个残血啊！虞姬瑟瑟发抖啊，被百里一枪带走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抢我老婆啊？猴子又去搞事情，虽然带走赵云啊，但被花木兰截住。我过来差点也给打了，还好他没闪现。花木兰切中箭，我们是很舒服的啊，火把这一个轻松来了秒杀。我们看到虞姬的位置，本来可以打个出其不意啊，但小兵太讨厌了，给了视野。不过对面怎么还走这边啊？好像是看不起我。哎，这就过分了，直勾勾的走位，想插不中虞姬都难啊。不过被诸葛亮锁定，完全不慌的，金身等着你了。项羽太过担心啊，被钟馗勾了过去，可恶啊！一定为你报仇，就算钟馗死了，我也要鞭尸一会儿。这不是打诸葛亮插歪了吗？谁说插歪的啊？这不就插中了吗？顺利拔掉中路高地啊！最后一波团战，伤害已经很高了，一个技能对面赵云半血没了，这你找谁说理去啊？花木兰闪现过来，确实吓我一跳，这么热情，搞得我都不好意思了。过来还是打虞姬，比较脆啊，而且伤害很高，剩下诸葛亮拼死守护，远见送你回老家。其实这一波打得比较迷，有点睡着的感觉。那我还调戏钟馗，过分了啊！最后也赢得了比赛。本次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喜欢莫弈的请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如果再来关注，小弟将感激不尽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